看这一题，我们先看第一小题，他说 A 三 A 平方吼是一个等差数列的，那么他要你求满足呢这样子的那个条件的，那个什么呢等差数列啊。好，首先我们看哈，这个等差的话，这个是等差中项，也就这两项加起来呢是等于两倍的呢等差中项，就 A 加 A 平方啊。等于两倍的等差中项，等于六，所以都晓得哈 ，a 平方加 a 减六等于零，那我这个可以因式分解嘛，就 a 加三乘以 a 减二，这个等于零，所以就得到哈 a 等于二或者是负三，那如果 a 等于二的话，这个数列就是二、三。四啊，这一个解。如果等于负三的话，就负三，三，三三得九，这也是啊。所以哈、哦，这两个数列呢都满足这个条件。这是第一小题。再我们看一下第二小题。好，第二小题的话呢，它是问说，有两个数 A、B 啊。这两个数的话，哈，满足 a 二 b 和什么呢？五 b a 啊，哈，都是等差的。啊，他要你求那个哎 a 跟 b， 好，成等差的话，所以 a 加 b 哈是等于二，哎，等于四啊。好 ，a 加 b 等于两倍的等差中项 ，a 加 b 哈等于四。然后这个的话呢是多少呢？是 a 加五等于二 b，a 加五哈等于二 b 啊。那我这个把它移过来好了 ，a 减二 b 呢等于负五了。那我这两个连立，把它加起来，不要减起来，减下来 a 就消掉嘛，这三 b。等于这个减这个是九了，那 b 的话呢等于三了，三的减，那 b 等于三的话哈，那 a 应该多少？那 a 的话呢应该四减三是一啊，哦，所以 a 是一 ，b 是三，